好，念佛安心不畏惧啊，杂念妄想没关系，信愿2日放心里，弥陀自然来接引。各位，很简单的一句话，很通俗哈，但一看就一目了然，这没有什么深奥。念佛安心，你念佛要安安心心的，知道吗？要安安心念佛，不要慌乱，不要紧张，不要担忧，不要怀疑，好，你安安心心，不畏惧，不要担心哦，不要害怕。 因为你念佛了，虽然过去我们做种种的罪业啊，种种的罪，我们犯过很多的过失，但是佛不嫌弃你，永远不嫌弃你的。只要你现在弃恶向善，浪子回头，好好念佛，佛永远就是要度化你，就是要救度你，救度你。所以念佛叫做靠佛，你念佛要安安心心。 你不要害怕，不担心，不担心哈。杂念妄想没关系。有的人说：“哎呀，我在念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”但是这个妄想啊，杂念太多了，太多了，一直不断的涌上心头，涌上心头。我感觉这样不干净呢。那念佛有功德吗？错了，佛就大慈大悲告诉你，就是因为你有妄想，我才用念佛法门来救你啊。 如果今天你没有妄想，那么我们一打坐，知道吗？哈，打坐心里面没有杂念啊，没有杂念，没有其他的那种念头。各位，你已经是有修行了，你靠你自己就可以成就，你靠你自己就可以解脱。但是问题是我们众生做不到嘛？你一打坐了下去会怎样啊？妄想纷飞呀、纷飞，哈，对不对？啊，一个念头接一个念头，不断的一直出现，你说怎么办？啊，哪个人对不起我，或者是我那个人对我怎样，我耿耿于怀，1个月、3个月、4个月、半年，有时候3年、4年、10年、20年，我都忘不掉。 都忘不掉气氛呢，啊，气氛那个内心的阴影呢，整个笼罩啊，整个笼罩。所以各位，我们的杂念妄想太多了。 那佛呢，就用名号，用名号来救度你。你不管你的杂念啊，不要去在意你的念头，不要在意。你现在只要把心放在念佛，你有念头，你比如说你有杂念的干扰了，干扰，我想到别的地方，但是南无阿弥陀，嘴巴还是一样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，南无阿弥陀，砰掉下，哦掉下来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，那个人怎么样很笨，南无阿弥陀，我照样念佛。 你照样在念佛，所以念佛是要靠佛，念佛是靠这个佛的名号，我们能解脱，而不是念佛来压住这个烦恼，来压住你，赶走你的烦恼。不是，你有烦恼，这才是正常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是凡夫众生，佛要救度的是就凡夫众生。你罪恶很深，你的心污染很重，你的杂念没有办法停止的人，这种对象，你念佛，佛来救度你，佛来救度，佛发这个愿，救度罪恶凡夫众生。所以念佛是要靠佛。 念佛啊，一定要看佛的方向，看到佛的方向，因为佛慈悲，佛善良，佛的愿力很大，他一味就救度我们念佛的人。我顺他的愿，念他的名号，让他救，不要回过头来看你自己的心肮脏啊、污浊啊、污染呐、哎呀，杂七杂八的念头一大堆，你回过头来看你自己，没有希望。 你永远没有希望。你应该看什么？念佛，念佛，顾名思义嘛，就是看到佛的方向。我要往佛的方向看，念佛，你叫你念，称念佛的名号，佛在那里，我要看佛的方向，对不对？对不对啊？听懂没有？所以你不要去看你自己的心，你的心再怎么看都是肮脏的。 你都这样计较了、埋怨了、报复了、嗔恨的，那烦恼不断呢，对不对？你永远都很执着啊，执着我的身体怎样了？我的身体，我明天要吃什么好东西了？我要设计，想尽办法，我要怎么样又怎么样的？各位，那个念头一大堆啊，各位，对不对呀？对不对？ 你看，我们众生，这个才叫做众生，因为众生的习气很重嘛，你的恶业很重啊。佛呢就同情，知道这些人呐、没有办法成就的，你要完全把这些杂念呢剔除干干净净，你很难做到。好，没关系，你念我的名号，靠我的名号来解脱，来到西方去成就。所以佛用这样的方式来救度我们，你们听明白没有？ 听懂没有？所以杂念妄想没有关系，
没有关系的，对你佛要救你的这个事情呢没有关系。也就是因为我们有业障，有这个杂念，佛才要用这个方法来救度我们嘛。 来救度我们，因为名号就是阿弥陀佛的功德嘛，阿弥陀佛的生命嘛。你念佛靠他的功德，我们才能解脱。所以你自己本身杂念妄想没有关系，信愿二字放心里，有信相信，我一念佛，佛要救我，我愿意到西方。这2个字信愿2个字放在心里，时时刻刻耿耿于怀，念念不忘。好，弥陀自然来接引。临命中面对的要死亡，阿弥陀佛发愿，一定来救度你，一定来救度你，一个都不放弃你，不放弃什么人？念佛的人。 你只要有念佛，你就有资格可以往生。阿弥陀佛永远都不舍弃你，所以这一首很好听，各位对不对啊？听懂没有？好，我们今天就简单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